这不是电码硬币吗？怎么扫描出来的音效是这个？我是真的没想到 CSM OS 腰带呢也能有被山寨版 KO 的一天啊！而且呢，这一套下来的价格只要200多块钱，相较于正版2000多的售价来说呢，真的是太便宜了，只有1/10左右啊！所以我就特别好奇啊，你说价格差了这么多，这个国产的山寨版到底做的怎么样呢？所以今天的视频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它们二者之间的区别到底有多大吧。那从包装盒里取出之后呢，山寨版所有内容物就是这些了。下面呢，我们一个个来看啊。首先这个背扣我感觉就不对啊，万代的长这样，但国产的这个并没有换成 OS 的样式啊，还是之前这个 DCD 的样式。腰带部分的涂装呢，可以看到前方它们二者是有一些不同的，然后翻到里面，内部的结构包括这个尼龙带子的颜色也会有些不一样。然后侧面收纳硬币的小盒子，万代正版呢会比山寨版多一些分色涂装，打开的这个手感山寨版是比较紧的。万代这个呢，就相对来说比较适中啊，二者里面都是没有涂装的。硬币扫描器的收纳带扣呢，可以看到万代这边是多了一些分色涂装，当然这两边就是塑料原色了，而山寨版呢就是一个完整的银色涂装。装到背面呢，可以看到后面这个尼龙带子的颜色也是不一样的。腰带底座呢，二者的模具都是一样的，涂装呢其实也差不多，只不过上面这个按钮呢，可以看到正版的细节，山寨版就给你省掉了。同时呢，第3个按钮按起来的手感呢，也是不如正版来的好的。但是硬币的收纳槽方面呢，二者的区别就几乎很小了。可以看到山寨版呢，在这边它是有一些划痕的，但是正版的表面呢还是比较光滑的。然后就是重点了，硬币扫描器啊，首先可以看到呢，正版这里是一个银色涂装，而山寨版呢就直接是透明的塑料原色外露啊。然后呢，转到背面可以看到，虽然说二者的模具呢是一样的，但是呢，正版这里是2组开关，山寨版就只有1个。同时，正版的这3个台词 BGM 触发的按键呢，山寨版也只是给你做出了对应的凹槽，但是这个按键也给你省掉了。山寨版出厂呢就自带电池啊，我们来看一下开机的声光效果。对比一下万代的。万代的音效明显更清晰一点，然后山寨版因为后面这些按键都没给你做出来，所以说正版的台词 BGM 这些玩法呢，山寨版都是不具备的。那山寨版我这次买的是最豪华套装，所以说里面附带了21枚硬币。但我拿到手之后呢，才发现这些硬币真的很坑啊！可以看到，除了最基础的鸟连组、虫连组，包括猫连组之外呢，其他的这些硬币啊，它们外框都是塑料的，并不是金属的，而且它们表面的图案全都是印刷上去的，并不是一个真实的凸起啊。你看，跟这个万代 CSM 的硬币一对比，是不是就立刻高下立判了，对不对？山寨版这个质感真的是不行啊！而且即便是这种做的比较好一点的金属硬币啊，可以看到它侧面的这个压铸的工艺，包括零件表面的发色，还有这个平整度都不如万代。另外它颜色呢，相较于万代来说也会涂得比较深，而且呢，在侧面也更容易发现一些大的瑕疵。所以就硬币方面的表现来说呢，山寨版是绝对比不过万代正版的。下面的时间我们也不废话了，赶紧把这个山寨版的 OS 腰带给它组装起来，然后来看一下变身的玩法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吧。山寨版的硬币收纳槽呢，这里有一个问题，就是虽然说转动起来手感还可以，但是并没有一个锁定机构。万代的原版呢，是你给它弄斜了之后，想给它恢复水平，是需要按一下这个按键解锁才能够恢复水平的。而山寨版呢不需要，它是直接这样子扭就可以了。所以说这个地方的还原度不如正版来的好。接着我们来变身，先从这个最基础的鹰虎黄形态开始。那这个山寨版因为这个硬币做工的问题，所以说你看，它其实放进这个硬币收纳槽里面的手感，并不如万代正版来的好。我们来听一下原版的变身音效。然后山寨版的这个呢，也是可以触发必杀的。但这个音效听着真的就特别的模糊啊，不知道为什么。
那么下面呢，我们把这个山寨版的各个连组的变声音效，我的天哪啊，拿不出来！天哪，这个也太紧了吧！我们把这个连组的变声音效给大家听一下。它这个水帘组的音效好像不太对吧？这里最主要的问题是中间这个电鳗硬币它的识别音效是错的。我们和这个正版的电鳗的硬币对比一下，首先可以看到山寨版这个颜色它就不对，而且正确的音效应该是，但是山寨版这个音效呢？山寨版这个电鳗的音效实际上是正版的这个蝎子的音效。对吧？所以说这玩意儿它应该是中奖了，我的天哪，这品控真的是没谁了。那我们正好也来听一下这个正版 CSM OS 腰带它水帘组的一个正确变声音效。啊，这才对味儿嘛。那我们继续来看看山寨版最后一个连组的变声音效是什么样子的。这什么情况？它扫描不出来中间这个硬币。我去，中间这个硬币它扫不出来，这做工真是没谁了。另外，我现在突发奇想，如果我把万代正版的这个 CSM 的硬币给它放到山寨版的这个腰带里面，哎，看看这个山寨版的硬币扫描器它能不能识别啊？是不能识别的。不过有人可能会说啊，你这个永恒鸟连组，也许山寨版它本来就不能识别。那我们这次放入万代 CSM 正版的鹰虎黄硬币啊，这个硬币呢，它的音效山寨版也是有的，所以说理论上来讲应该可以识别吧？一样无法识别。那么同理，如果我在正版的腰带里面塞入山寨版的这个硬币，来看看它能不能识别，也是没有办法识别的。也就是说，只有对应的这个硬币扫描器才能够扫描它的这个硬币啊。山寨版跟正版在硬币方面是没有办法混用的。那一番把玩过后呢，你会发现这款山寨版的 OS 腰带，它的整体做工和音效触发方面呢，都有着不小的问题。所以说我个人对于这款产品的素质表现是不太满意的。但确实它的价格呢，也比正版便宜了很多。所以说你是会选择购买山寨版还是正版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说一下自己的观点哦。OK， 那么本期节目就是这样，喜欢视频记得给我们3点赞支持一波，你的支持对我们非常重要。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